以本节目来宾穿的，我应该是最保守的。没有没有，突出，不会，清新自然，超适合跟我走红毯。大回应，立冬好像要一起主持哦，因为他一直看我。你有兴趣主持我们这个婚礼吗？啊？他说哈，你在讲什么？明珠小姐，哇哇哇，好不一样，来，哇，掌上明珠，哎呦，漂亮，怎么是？这发型好好看了，剪短了，真的，帅哥，那么熟啊。我就是看他一些电视上的一些表现，非常杰出。有一起去酒吧？没有、哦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你那时候是主持总统的就职典礼，对，那时候主持总统。OK， 那人家一开始找你的时候，你们开什么条件？条件是没有，但是对不起，这一场我是150,000这样子。但是我有吓到，因为我的名字就是非常菜市场嘛，就明珠。我想说，哎，接下来的时候想说，你是不是要找别人，不是要找我这样子？我以为是诈骗。如果用这个来诈骗，那这个诈骗集团很厉害，亏他想的骗的。因为那时候离520非常接近了，我想说，哎，怎么会找我？因为大家有这么多的主播在线上，那我那时候只是行脚节目的主持人。还是你想说，嗯，这么还在几天找我？你们还真找不到人，太急了，太临时了。OK， 那有会不会有压力？超级压力，就是在你确定之后，接到电话的当下就压力非常非常大，而且因为只剩下不到一个月时，有吓到，夸张，多少摄影机在拍他，对啊，不能出丑的。但是之前准备的时候比较紧张，但到现场的时候就还好，因为前面已经紧张一个月了，麻痹了。对，我一个月前就找你哦。但一个月其实很短，我们都是两三天前才找的，那叫临时主持人，代替的。OK， 我们来看看当时他的情况。亲爱的来宾，各界的长官朋友，欢迎您参加今天中华民国第14任总统副总统就职庆祝大会，一起见证这个意义非凡的历史时刻。哪有？我今天穿的就是那一天同一件衣服。不会特别穿出来的，而且是我在主持完520之后，第一次又再穿上它，就是来到各位的节目当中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520，谢谢，我收到了。那我们今天就穿的太烂了。OK， 在这么大的一个场合，而且是这个算是国际场合，对，需不需要讲外文？有，但是因为口译哥他是主要负责英文的部分，所以我会讲华语、还有客语跟台语。你会讲客语？那客家人，是客家人哦，是客家。真痛给哈嘎你，没有厉害嘎你。在520的时候，我们上一些肢体表演课，因为像各位主持人康哥你们啊，就是我们摄影机在这，但是像520的时候，因为他的视野非常非常远，看不见。对，就是很远，然后你要让声音传达到那边，又不能用吼的。对对，所以我们就上一些肢体表演课这样。丹田这样。欢迎大家来这边啊！超大声，真的是这样吗？超级这样，他上半身是弹起来，甩一个。是，我们是有意念的，就是意念。譬如说，我现在看到最远的，譬如说导播那个方向，然后我一直想着说，我的声音要传达到他那边，就是我用意念传达过去，有一点天能的概念。哇，试试看嘛，就是怎么样让现在是这样穿透性可以穿到我们那个 keyboard 老师那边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去南港车站。喂，太远太远，要看得到，要看得到。是哦，用意念不，那是给自己的一个信心，自信心。那你上手有没有出手汗呢？我还好，我本身不会流手汗。哎呦，太棒了！对，像我们是低的嘛，太紧张，因为那个太紧张，因为那个不能错啊。像我们讲，哎，对不起，我刚刚讲错，不好意思。而且还有效果，这样。而且你要报人名吗？有，但是我们当天其实最紧张的部分是因为会从新竹空军基地飞那个，就是会幻象2000吧，就是会表演的那个飞机。我讲错，幻象5000，多3000，自己加。那从新竹起飞之后，它中间不能停，所以他很精准，他们是用秒在算，没错。所以前面有 delay 的话，我这边就会卡住。哇塞！所以刚好你要想办法填空。没错，因为那时候刚好小英总统跟马前总统他们在里面就是交手的时候，没有，站在中间，这样讨厌，这样有了
聊一聊，所以有时候会有一点点的时间的误差，就很快追。棒棒棒！对啊，因为在交接的时候总是要哈拉一下嘛。对，连典礼上服装你也要准备。对，服装这其实看大家看这些衣服可能很普通，就白色上面有花。不会特别，对啊，因为以本节目来宾穿的，我应该是最保守的。没有没有，突出，不会，清新自然，超适合跟我走红毯。尬回应。那因为又不能够太亮眼，像上面的花纹就是它是用台湾的特有种的花卉，然后另外一方面像裙子的长度，然后像我的搭档它的领带的长度那些啊，它都是有国际的礼仪术语的。那一般可能就我们比较不知道，以为就只要穿的帅穿的美而已，但我们还特别请了这个老师来教我们这些。你刚刚讲说穿得帅穿得美，那是我们艺人的毛病。高调没有在管的。而且我说真的，男生跟女生比的话，男生还简单一点。嗯，因为我们只要弄一套西装、领带、皮鞋就差不多了，可以了。但女生就花色、形式也不能太饰品，太亮。跟脖子上、手上那天你挂几克拉的钻戒？完全没有。啊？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我们客家人很省。哦，一颗发亮的明珠了。哦，不需要饰，是。哇塞，你现在在把他了，很明显。搭档组织，所以说这个当时为了服装，应该想破头。真的，因为就想说就这么一次，真的是想破头。那你们中间啊，还有人抗议啊？其实刚才讲那个围巾穿太多，穿太多，脱你粉丝去的吧？我真的蛮怕上这一集，然后被怕你们国光粉丝抗议说穿太多。谁敢？对，好，不会吗？不会了，这已经他最大尺度了。他从前出门都长袖，今天露手背。他原本是要穿防护衣啊，防疫人太舒服，防疫人员包子。是因为我后来有主持元旦升旗的时候就抗议，抗议什么呢？顶哦，太少。忘记那时候议题太少是我抗议。对，可不可以七点？对。啊，有一些是前一天喝太醉，对，玩到刚刚，对，还在嗨，从一零一走，升起来了。那你怎么办？其实我要做的事情就是我不能分心，因为我在台上的时候，我眼神，譬如说我现在一飘到这里，那来宾应该说民众就会跟着我眼神飘走，所以我要临危不乱，就是说即便前面可能在抗议，但是我一样是做我的事情，除非他真的很严重，而且不能真心流露。对，我们讲讲，各位，我们要升旗，他那不唱，很吵哎，要哪演吵哎，这很难哎，没大吵怎么吵啊？就完了。那是 OS。那如果再有这种大型的、国际的，这种主持找你去，对，你还是愿意吗？会，我真的很想主持金钟奖。哎呦，现在讲了，因为钱多还是？因为什么？因为一个荣耀。好实际嘛，大型就是钱多嘛。大型没有钱多哦，是哦，对，这是两回事哦。对，这个成功就知道，满脑子只有钱，对啊，学你的。觉得金钟奖 OK？ 想挑战，因为去年刚得金钟，广播金钟，希望今年有入围，希望明年可以有机会上台。其实他主持金钟可以，对啊，完全，他这个台风很稳健，仪态让人家会觉得哇，这个金钟因为他而更发亮，而且他的形象跟他的状态表现出来是端庄又不失趣味。立冬好像要一起主持了，因为他一直看我。没有，如果明年我有机会，他不配，配不上你啦，我可以啦。你有兴趣主持我们这个婚礼吗？啊？他说哈，你在讲啥？假的，他没听啊。把他抱起来，厉害，他很集中啊，很集中。那请问集中回避我？你喜欢哪一种男生？哦，有这题吗？有啊，我们都因为像你这么端庄，我们要知道说你喜欢哪一个走向的男生。我喜欢爱家，然后会煮饭，喜欢运动的。爱家会煮饭，喜欢运动。对，那可以不用没有工作，没关系。要还是要？不用交代这么细吧？一出门就要花钱，要照顾你。对对对。